自《爸爸去哪儿》结束后，国民 CP 诺一和夏天已经很久没见了。1月16号，刘烨特意举办了家庭聚会，让夏天、诺一、妮娜三位高颜值萌娃又欢聚在一起。1月20号中午，夏天爸比夏克利在微博上抛出了夏诺 CP 在聚会上的一段搞笑视频，并开心地说道：“这两位在一起太好笑了。”小孩子太有创意了。视频中颜值超高的 CP 俩似乎着了社长的魔，也开始了作妖的节奏，彼此说着只有他们能懂的语言，扮起了实力鬼脸。果然是颜值算个啥，逗逼最重要啊。用那些年我们一起发过的神经来形容这两位萌娃，真是一点儿也没错。网友们也都悟出了真相，纷纷调侃道：“社长带偏了诺一，诺一又带偏了 Poppy， 婚后生活很美好啊！逗逼的日常，明明是颜值 CP， 偏要培养成谐星二人组，考虑过我们的感受吗？”好了，兄们，绿狗指数 real 高啊！报道。